12月12号，斯诺克英国公开赛开打，中国选手严敏涛却在比赛之前突然退赛。正当媒体一片狐疑严敏涛为什么退赛之际斯诺克协会官方发表声明，严敏涛由于涉嫌操纵比赛而被禁赛，一时激起千层浪要说这次台球协会显然是有备而来，因为在3天前的12月9号就已经有6名中国选手因为涉嫌操纵比赛而被禁赛了。在10月27号，中国选手梁文博就已经被禁赛了。那么从10月27号到现在一共有7名中国选手因为涉嫌操纵比赛而被禁赛。要知道，整个中国的斯诺克选手就职业选手一共只有24人，现在已经有7个人被禁赛了。现在还不知道整个调查有没有终止，下一步还会不会涉及更多的中国选手涉嫌到操纵比赛的丑闻里面去。可以说真的是中国斯诺克界的大地震，也是中国斯诺克界的至暗时刻说起来有些可惜这严敏涛是世界排名第16的选手，作为一个职业选手能够打到世界前16是非常不容易的。他得过英国大师赛的冠军，然后也得过里加大师赛的冠军，是目前中国的斯诺克军团中间世界排名第2的选手，第1是赵心童，第2就是他。很多人都把他看作是未来丁俊晖的接班人，但是没想到由于自己没有把持住自己，大好的前程职业前程就毁于一旦。今天咱们就来聊一聊这个话题。我过去呢就是挺喜欢看斯诺克比赛的我年轻的时候打过这个台球，然后我喜欢打那个黑把。我上大学的时候那个时候是中国的台球热，很多人在街边支一个摊子，然后呢几毛钱打一局，我就在那个时候开始打台球。后来工作之后呢如果有斯诺克比赛的话，我一般都会看一下转播。2005年的时候，丁俊晖在北京拿外卡参加中国公开赛，一鸣惊人，在决赛中击败亨德利赢得中国公开赛的冠军。当时我正在中央电视台的社会记录栏目，后来我们社会记录就采访了丁俊晖。丁俊晖呢，他其实小的时候家境呢也比较贫寒，小的时候因为喜欢打台球嘛，他父亲就跟很多中国的体育家庭一样，就放弃了自己的事业，就陪同丁俊晖在全国各地的球房去打球。后来随着他的水平越来越高呢，然后丁俊晖呢就到了英国，在英国去打职业比赛。当时他年龄还非常非常小，也没有什么名气丁俊晖后来在中国公开赛获得冠军之后，那从此以后他那个前途就开始变得一片坦途，相继得了这个英锦赛的冠军、大师赛的冠军，现在的排名赛冠军已经得了10几个除了没有拿世锦赛，其他的排名赛的冠军基本上都拿遍了。他就成为了整个中国斯诺克运动的领军人物。在他之后呢，就兴起了无数的斯诺克运动热，有无数的中国家庭那些孩子开始效仿丁俊晖练台球，然后呢从此呢走上这个斯诺克的职业道路。那么这批中国孩子在中国练到一定程度之后就会到英国，之后参加那个英国的斯诺克学院，在那儿练球，然后在那个地方参加英国的比赛。现在在整个英国呢，已经有一个庞大的中国旅英的斯诺克军团。那么与此同时呢，这个斯诺克运动在中国呢也在蓬勃发展。大家都知道，现在这个比赛斯诺克的比赛最多的是英国，第2多的就是中国。中国有自己的大师赛，有中国公开赛，然后还有球员锦标赛，一共有6、7站。大家都知道，最近几年因为疫情中国这些比赛停办了，对整个斯诺克界都是一个巨大的影响。因为几乎每一个斯诺克选手的收入差不多都减少了1/3。因为斯诺克运动大家都知道在英国现在已经面临着衰退，是吧？就是转播人数在电视转播的时候观看的人数在减少，比赛呢奖金在减少，然后斯诺克的球员呢参加的人数也在减少。但是在英国之外的中国却成了全球斯诺克运动的增长最大的市场。中国的中央电视台一旦有斯诺克比赛基本都转播，再加上呢中国还搞了这么多奖金比较丰厚的排名赛，所以中国市场现在已经成为了斯诺克运动蓬勃发展的第2增长点。但是这一切可能都会因为中国斯诺克运动员这次集体的这种操纵比赛的巨大丑闻而有可能出现重大的挑战，甚至有可能出现毁灭性的影响。要说其实挺可惜的
这个本来斯诺克运动呢，如果中国能接起来英国的这样的一个发展，未来打这个小球啊，中国人是可以的。中国人在那种对抗性运动上不占优势，比如说踢足球啊，但是在这种非身体对抗项目上，中国人是非常有怎么说有这个优势的。所以假以时日啊，中国成为这个世界上最强大的斯诺克国家都有可能。但是没想到呢，现在出现了这样一个重大的挫折啊。现有的信息披露来看啊，就整个这次窝案的组织者，应该就是中国斯诺克选手，叫梁文博。这个梁文博呢是个东北人，曾经也得过排名赛的冠军，但是后来呢成绩也断崖式下跌，之后可能开始走上了歪门邪道啊。在这个竞赛的6名选手中间，有一个人叫常冰玉，今年才20岁，非常年轻。他前几天就在新浪微博上披露，说他当时打假球啊，是因为梁文博打电话威胁他，要求他必须在跟英国的一个选手的比赛中间以1-4的比分输掉。如果你要是不按照办，拿他试问，要收拾他，找他麻烦。这常冰玉呢就比较害怕，结果那天比赛的过程中间呢，他就以1-4的比分输掉了这场比赛。后来那个台协要调查的时候，这个梁文博还专门找到他，威胁他说不要说出去。那么常冰玉现在把这一切的证据都呈交给了台球协会。我估计啊，这个梁文博啊，他整个职业生涯是彻底没戏了，因为你自己不但赌球啊，操纵比赛，你还威胁其他人呢。应该说他可能是中国职业运动的罪人。另一个特别可惜的就是这个严敏涛。严敏涛小的时候啊，他的家境跟丁俊晖有点像，其实不太好。他是山东淄博人，他父亲很小的时候也是带他到全国各地的球房去打比赛，然后10几岁的时候就崭露头角，在中国比赛的成绩也非常好。后来他父亲也把他送到了英国去留学读书啊。2017年的时候，他就得到了最佳新人奖，然后很快就得了排名赛的冠军，是中国排名进步最迅速的选手。但是这一次出事之后，很多人在网上揭露他，过去许多年，他就持续的骚扰女粉丝，利用自己职业运动员的身份，而且最早从16岁、15岁的时候就开始了。他在新浪微博上看到有女粉丝关注他，他就跟人聊天，聊天的过程中间就希望跟人家到酒店去开房，如果对方不同意，他呢就给人发那个隐私部位的照片骚扰对方。那么网上啊揭露严敏涛做这种性骚扰事情的女性啊有10-20人，这个在台球界几乎是尽人皆知啊。但是呢，过去呢由于媒体不怎么报道，都给压制住了。然后这一次随着严敏涛被禁赛呢，这些受害女性的这个信息啊也都被披露出来了。应该说确确实实在做人上啊名节有亏呀。为什么会出现这件事情啊？我个人觉得啊有这么几个方面的原因啊。第一个方面的原因啊，就是中国的这些球员的成长环境啊，确确实实挺特殊的。大家都知道，斯诺克运动在英国是一项绅士运动，斯诺克嘛，要制造障碍球，他非常讲究那种这个礼貌啊、风度啊。你看他穿的上场比赛的时候穿的那个服装，都是西服啊、大领结呀，所以他要求这个斯诺克的运动员必须符合那英国的绅士风度的那样的一个形式。但是在中国可不一样，中国的斯诺克选手啊，他的成长环境跟绅士是风马牛不相及。中国的这些家庭多数情况下都是一些家庭条件不太好的，指望通过孩子打职业比赛翻身，能够鲤鱼跃龙门，实现自己整个家族的光宗耀祖。所以呢，他们多数情况下很小的时候孩子就不上学了，然后就开始在各地的球房打球。由于这些家境不太好嘛，所以就衍生出一种制度，就很多台球的球房啊开始赞助一些比较有潜力的孩子去打球，然后呢就成为这个球房的这个枪手。枪手干什么？枪手就是赌球啊、打球啊。比如说 A 球房的老板和 B 球房的老板各自派出自己的枪手打一场比赛，然后双方围观的这个爱好者就压注，这老板之间也会压注。如果这个枪手打赢了比赛啊，就可以抽成，可以抽这个整个压注奖金的20%。那么这样的一个环境下成长，你就知道啊，中国的斯诺克球员呢，几乎无人不赌球。他们曾经做过一个调查嘛，说操纵比赛的啊比较少，但是不赌球的几乎没有。这就是中国斯诺克球员的成长环境。那你想一想，
他们在这种赌球的环境中成长啊，他对这种赌球的行为，他其实是没有抵抗力的。而且他不仅仅是参加这种枪手的这种赌球啊，很多年轻球员呢，他们在训练的过程中间互相也赌球，比如说 A 球员和 B 球员两个人在训练比赛的过程中间就压钱，比如压5万、压8万，那么他们美其名曰是锻炼自己的心理素质。但是啊，这种赌球的环境中间逐渐的浸淫长大的中国的选手啊，他对这种博彩啊，对赌博啊这个行为他缺乏警惕性，他会觉得这个行为挺自然的。没什么，所以他去赌球。到了英国之后，因为博彩行业变成是一个这个正常的行业嘛，所以他们去赌球的话一点都不奇怪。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就是中国的斯诺克选手的成长环境啊，真的是跟绅士运动一点关系都没有。第二，中国的这个斯诺克选手啊，多数啊从小就脱离了这个义务教育体系。当年我们采访丁俊晖的时候就问过丁俊晖这个问题嘛，因为他决定走上职业道路的时候，他父亲就让他退学了。那么我们当时还就问他，那你退学了之后，你这个职业比赛，你会不会给其他的孩子形成一个不太好的样板？因为让他们觉得好像要打职业比赛就一定不能这个进行职业教育了，这个义务教育。我们去看一下英国那些选手啊，包括欧洲那些选手啊，他们去参加斯诺克比赛的，至少我没听说过哪一个选手啊，就是他的义务教育他就不上了。他们很多人还有正常的工作啊，比如说有的人去做医生啊，是吧？还有其他的工作，那就说明他们职业教育本身是非常完备的。但是中国的这些孩子不一样，他们很小的时候就脱离了正常的这个义务教育体系，也不跟自己的同龄人一起打交道，就在球房里开始混迹于那些大人之间。那些大人呢，在他们价值观成长的过程中间，就会把他们的价值观传递给这些小小的职业球童，因为他们自己也没有抵抗力嘛。但是这些大人都是什么人？都是一些赌博的人呐，都是一些博彩的人呐。所以呢，这种过早的脱离义务教育体系所培养出来的孩子，价值观呢，多多少少都有一些扭曲啊。这是第二点。第三点，斯诺克运动啊，确确实实也有它特殊的特点啊。它第一是奖金比较低，因为早年啊斯诺克运动辉煌的时候，在英国就烟草行业赞助斯诺克，所以那个时候奖金非常丰厚啊。奥萨利文早年打那个147啊，一杆打进去之后，奖金14.7万英镑啊。但是现在呢，现在有的时候可能就是5000英镑、1万英镑，有的时候甚至更少。所以奥沙利文有时候打比赛的时候，快要打到147，他说这场比赛147多少钱呢？别人说钱多少钱之后，他觉得钱少，他不打了。那么后来由于社会的进步，就禁止烟草行业赞助所有的体育赛事，那么斯诺克运动就面临自己发展的瓶颈。因为斯诺克运动啊，它跟那些怎么说呢，比较流行的体育运动比起来，它确实有些劣势。它的赛制比较长，然后呢，运动员的职业生涯又比较长，可以打到50、60岁，然后呢，一场比赛可以打8、9个小时。所以呢，其实观众啊看起来有的时候确实很累，它远远没有足球比赛、网球比赛对抗性那么强、那么刺激。所以呢，他就拿不到更多的赞助商，于是运动员的奖金就越来越低。这个导致了一个结果，全世界的这个台球运动员的职业选手加起来只有99个人。但是呢，这台球协会公布了啊，就前几年这属于财政状况已经转好了，在过去2年，每年拿到10万英镑奖金的职业选手啊，加起来只有30-40人。那你想想，10万英镑啊，英国的税又比较重啊，到手可能5、6万镑。那你想想养家糊口啊，勉为其难。但是你想想，你这30-40名之外的那些选手呢？这些选手不但没有挣到钱，他们参加比赛、飞机票、酒店都要自己承担。所以在后面几十位的职业选手啊，说实在的是真是养活不起，他们生计都面临问题。所以这是斯诺克运动的一个非常大的危机。另外一方面，斯诺克运动啊，确实太容易操纵比赛了。你足球比赛你要想操纵不那么容易，网球比赛你想操纵不那么容易。但是斯诺克它是个个人运动，水平到一定程度之后啊，要想操纵比赛易如反掌，所以斯诺克就成为了这个操纵比赛的重灾区。这是第三点啊。第4点，媒体的监督啊，就是说，你看这个英国选手啊，其实也有一些这个斯诺克运动员参加这个打假球操纵比赛，
大家都知道那个斯芬克里胖子里前几年因为操纵比赛就被发现了吗？禁赛了12年啊。这我还补充一点，那胖子里当时操纵了一共7场比赛，其中有1场比赛就拿了60万欧，还有1场比赛拿了35万欧，他2场比赛就拿了将近100万欧啊，这个差不多占他整个职业生涯奖金的40%，所以确确实实对他们这个吸引力非常大啊。那么这个英国啊，这个其实它防止这个斯诺克运动员打假球操纵比赛，它主要有2个机制，一个机制呢就是博彩公司跟斯诺克运动协会啊，它关系非常好。现在大家都知道啊，现在有20个排名赛中间有10几个都是博彩公司在赞助啊。那博彩公司啊是这种操纵比赛最大的受害者。你想想，他那个赔率都是根据你的实力算出来的。你现在你压住那个比赛，你要想赢，你一定得压冷门的那个比分嘛，对不对？然后呢，你压住一大把，博彩公司就赔了嘛。所以博彩公司非常痛恨操纵比赛，所以博彩公司就会监督哪些压注啊它是异常的。因为这些人搞操纵比赛的时候，他都会异常压注。所谓异常压注，就是说，第一，比分必须是比较冷门的，比如说严敏涛跟那个赵鑫龙打了个0-9，在冠军争夺战中，这就是属于冷门比分。第二，压注的数额必须大，你要压个1000英镑，一共赢了之后赢了5000镑也没什么意思，对不对？所以他们真的操纵比赛的时候，都会下大力气，压大笔的钱。那么这个时候，这个博彩公司就会监看到，他们就会把这个信息通报给台球协会，台球协会就会对这样的比赛重点进行监督，重点进行检查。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媒体啊，其实对这些斯诺克运动员呢，监督也还算是比较充分。大家都知道，前几年斯诺克运动员里头有一个叫希金斯的，是吧？这个世界新闻报啊，就为了搞清楚这个斯诺克运动员打假球的事儿，就把希金斯跟他的经纪人呢给约出去了，拿那个秘密摄像头给他拍下来，就让希金斯有意的输一场比赛，说一场比赛之后给他30万欧。希金斯说实在的，外号叫巫师啊，在斯诺克中间也是属于怎么殿堂级人物啊。但是听说这30万欧元的奖金啊，立刻就心动了。他就说可以啊，他还要把这个比赛啊，这个输的过程中搞得很自然，整个过程中都被录了下来。后来世界新闻报就把这个希金斯的这一幕给放出去了，放出去就引起舆论哗然的。大家想一想，如果这件事情发生在中国会什么样？我相信大家一定会指责媒体，说这是钓鱼执法、钓鱼采访，因为希金斯并没有操纵比赛，对不对？是你媒体记者勾引人家，你这是犯罪。但是在英国呢，台球协会认为希金斯这种行为本身属于谈论博彩，也不行，禁赛6个月，罚款7.5万英镑。所以你看啊，英国选手他其实也有赌博的，也有操纵比赛的，他都是零星的，而且说实在的没有那么严重。但是中国呢是大面积的，早在前几年其实就已经有于德禄和曹宇鹏2个选手因为操纵比赛啊被台球协会发现之后禁赛了。那个于德禄当时一共获利了8万多英镑，曹宇鹏呢就只有1万多英镑。当时调查的过程中间，他承认了，他说就是因为经济比较困难。那么这一次的特点主要还不是因为中国选手参与赌博，而是大面积的集体窝案。那这个性质跟一般的普通的选手单一的去操纵比赛呢，那完全不是一个性质的。原本呢，斯诺克运动在中国已经呈现出来一个蓬勃发展的势头，有这么多中国的选手到英国去打职业比赛。但是呢，由于中国这些选手这一次大面积涉及到这种赌球啊、操纵比赛啊，未来毫无意外，中国选手在斯诺克运动过程中间，可能很长一段时间内都会被人贴上操纵比赛和赌球的标签。那你想想，对于这个世界斯诺克运动来说，大家怎么看中国选手？怎么理解中国斯诺克运动呢？真的是非常可惜呀。但是由于这些年轻的选手啊，自己对自己把握不严呐，他不仅仅葬送了自己的前途吧，也对整个中国的斯诺克运动可能都构成了毁灭性的打击。最后我还想说啊，如果我们只是把比赛的结果当作追求的目标，这些人忘记了自己的教育，忘记了自己人文精神的培养，出现这样的结果就不那么令人意外。